系陈家善陪你睇天气。今朝早啦，见过啲阳光，但系之后啦，成日都系天阴阴噶。同一道低压槽相关嘅雨带继续影响广东沿岸地区同埋邻近海域。咁从雷达图上见到啦，寻晚一场大雨之后，断断续续啦都再有骤雨噶。今日各区嘅雨量有十至二十毫米。睇下十一点钟嘅气温啦，系十九度，相对湿度95%。将时间交俾 T 先生。预测系多云，有几阵雨同埋雾。咁出街咧，带翻把遮就稳阵啲啦。气温介乎18至21度。而展望之后一两日都系继续潮湿有雾，日间天色较为明朗。预料一股东北季候风会今个礼拜后期抵达广东沿岸噶，咁到时天气咧就会凉翻啲啦。预测听日上昼嘅空气质素健康指数系介乎低至中。而预测听日嘅最高紫外线指数系6，强度属于高。咁跟住先关心下其他城市嘅天气。广州有骤雨，澳门有雨，厦门多云，台北有骤雨，上海多云，北京多云，沈阳天晴，首尔天晴，日本嘅东京多云，大阪明朗，曼谷有骤雨，吉隆坡明朗，新加坡有雷暴，沙巴有雨。胡志明市有雨，马尼拉天晴，孟买天晴，新德里有雷暴，卡拉奇天晴。澳洲的墨尔本明朗，悉尼和布里斯班有骤雨，惠灵顿有雨，奥克兰有骤雨，纽约大风，多伦多和芝加哥天晴，温哥华天晴，三藩市天晴，洛杉矶有骤雨。欧洲方面，伦敦明朗，阿姆斯特丹天晴，法兰克福多云，苏黎世落雪。欧洲又再有风雪天气，今后嘅低压区正系从西向东横越苏格兰噶。短期内英国北部嘅普遍风力接近，会再有另一个风暴接近英国噶。而從預報圖上見到，英國北部的山區天氣惡劣的，接近暴風雪，很可能暴雨添。風勢稍後就會影響北歐地區，以及德國和法國北部，風時速接近80公里。今晚先講到這裡，各位晚安。